回到健康日记，接下在今天的第二个健康笔记本当中，我们要来考考各位，下列何者可以减缓感冒的症状呢？第一个是喝姜茶，第二个是喝温开水，第三个是喝加盐沙士。我们现在问阿德，你觉得正确答案是哪一个？我觉得应该是加盐沙士。你都这样子喝吗？对，因为大家都说这个感冒的时候要补充电解质嘛，所以很多人会喝这个运动饮料，那因为它有电解质。那我想说加盐沙士里面有盐，那应该也有电解质，那喝这个应该会帮助感冒减缓状，就是又补充水分又补充电解质，这样都有补充到，或者配咸猪肉也不错的。咸猪肉，好，郑瑶呢？我觉得应该是喝温开水。我自己虽然很不乖，我都没有爱喝，但我知道温开水是良药，就是很多人都说喝水是最棒的事情，这样。是。嘉乐呢？我也觉得是喝温开水耶，因为我觉得沙士这种甜的饮料可能不是很有帮助。然后姜茶的话，据我知道，因为它是比较可能燥一点的东西，那感冒有时候可能有一些发炎的症状，或者是有痰之类的，那喝姜茶我觉得有可能会更严重，所以感冒可能要看哪一种感冒。可是我们毕竟不是医生嘛，那也没有办法判断说适不适合，所以通常还是喝温开水最好，喝中性的温开水就好了。所以温开水跟加盐沙士，甚至还配咸猪肉，那正确答案到底是哪一个？一般来讲，我们还是会建议说，第二个喝温开水是效果最好的啦。好，那我稍微解释一下。那姜茶就是刚刚嘉乐说的没有错，就是我们来讲这个感冒有分，中医的论点是这样的，分寒性跟燥性的。那当然姜茶你对一些比较寒性的那个感冒是比较有用的，但是你是属于燥性的感冒，你可能喝的会重。那姜茶也有分什么嫩姜跟老姜，它可能它属于处理的什么寒性热性可能就不一样，所以可能不是一体适用于全部的病这样子。好，那加盐沙士的话，以前的确是我们的妈妈年代他们有个偏方，就是沙士可以治感冒了。那是因为以前的沙士还有一种东西叫黄樟树，黄樟树它有一些发散解热的功用，所以的确那时候是可以用。但是黄樟树后来大家发现说它有一些致癌的物质，所以后来沙士就把这个物质拿掉了。所以事实上你对沙士的本身是对感冒没有什么特殊功用的。那盐巴的确可以补充一些电解质，但是电解质的话，因为其实我们感冒不像是我们的拉肚子这么需要电解质，就是身体大量脱水这样子。对，你反而需要是一些水分补充啊，发热水分补充，或者让你的分泌物赶快把它清干净，所以变成说盐的部分不是那么的重要了。所以我们这题的正确答案是二，温开水。对，所以温开水是最重要的。提到这个感冒啊，像刚刚有一些PEPBO 或是偏方，那嘉乐你自己在对付感冒的时候你都用什么方法？我自己其实还蛮多偏方的。那像其实我今天出门之前就觉得喉咙有一点痛，我就会滴蜂胶。那其实我也不知道实际上有没有用，可是我每次滴完哦，刚滴完那一段时间都会觉得喉咙真的有比较舒服耶。对，等一下来问那个赖医师到底蜂胶有没有效。好，是郑瑶呢？其实我也有听过人家说喝姜茶啦，然后但是我听过一个是比较特别的，就是说不要躺枕头躺平，让支气管是呈现直线的，然后还有在床头挂艾草，然后熏一熏会有镇静的作用，然后睡得比较舒服，就是好的比较快，反正有很多民俗的。对对对。是阿德你的方法呢？我自己是习惯是如果感冒的话我去看中医，那我们那个中医诊所他就是会有那个，他有把那个药草放到那个水装水的瓶子里面，然后给它加热，然后那瓶子就冒出蒸汽，就熏那个鼻子，去吸那个蒸汽，这样就感觉很舒服、很温暖的感觉。就感觉蛮有效的。那另外就是我平常也是听人家说，就是可以吃罗汉果，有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是。所以赖医师他们这些方法，吃罗汉果或是蒸鼻子，有效吗？第一个，它其实有些东西它可能的确是有效，但是它不是主要的效用了。好，像刚刚嘉乐讲的那个蜂胶的部分，有些人是认为说蜂胶里面有一些成分或是一些微量元素，那可能你吃的时候可以增强的免疫力。好，但它可能对一些本身一些杀菌功能就没有什么帮助。艾草这部分其实你要想它让你是比较镇定，所以 OK 就是休息嘛。休息。对啊，就是休息。但艾草本身或许有些东西可以让你比较不舒服，可以比较小一点，但是你看闻进去其实量其实不大。
那可是取它休息的部分，你可能多休息，你比较镇定，一些分泌物让你不会这么不舒服的话，可能就会比较好一点点。那罗汉果这个有效吗？罗汉果那个东西可能也是属于翻墙跟燥热那一种型的，可能会比较有用一点点。但是也是让你的喉咙比较舒服啦，不要分泌物太多那种不干净东西，或是发炎，降低发炎。对，其实我还有听过一个说法，就是小时候妈妈常讲的，就是你感冒的时候不能吃橘子，这是真的吗？橘子来讲，其实我们可以分啊，有些人会认为说橘子有维他命 C， 所以一般我们在诊间有遇到我说要不要大量吃橘子，好，但是其实这个病都是这样子啊，你吃大量的东西绝对不是没有好处，那或许你可以补到一些维他命 C， 但是可能有的会说，柑橘是属于比较寒的东西，好，所以说你是属于那种热的感冒 ，OK， 你或许吃的会比较有用。是冷的感冒，可能吃就是比较没有用。有人分啊，就是如果说你是比较热的感冒，你的痰会比较黄，所以可能吃那个橘子 OK 是比较有用。那比较冷的感冒，比如说你是喉咙痒为主的，那可能吃那种橘子可以烤一下。用把橘子烤过。对，烤一下烤橘子，可能它的性，中医来讲是会变性的啦，就可以吃这样子。那基本上我会建议说可以吃，但是比较多。你可能平常吃很多，但是你平常可能吃一点点，就大概平常的量就好了。你不要说，可能你平常没吃橘子的话，你感冒吃了两三颗、三四颗，那一定是有问题的啦。所以都不能够过量。那除了这个食物之外，有一些人还特别会去买感冒糖浆。文燕，我们就因为有人这样子一直狂喝感冒糖浆，结果喝到失智啊。因为感冒糖浆其实在西药房或者其实随手可得。那像我小时候也是常常感冒，就是可能妈妈或爸爸就买一罐感冒糖浆。有效吗？你自己？我的感觉是有效，有效。那对，那可是之前就是有一名妇人，就是他喝到上瘾，他大概57岁左右，那他一天最高可以喝到24罐，24瓶。对，那因为他其实就是他后来是诊断说，有点早发性失智，那怀疑说可能是因为他是大量喝感冒糖浆所导致。那其实因为感冒糖浆里面有一些咖啡因啊，然后还有一种叫做右旋美沙酮的物质，其实这是会成瘾的。所以有可能你喝了，那它没错，它可以帮你舒缓症状，可是也有可能成瘾。那其实很多人喝感冒糖浆，之前那个卫生福利部有公布一份数据，大家都以为是就一口气把它喝光光。其实你如果仔细看那个说明书啊，它大概只能一次喝个好像。印象中好像是5到8 cc， 就慢慢分次喝，就有点像我们每次咳嗽的时候，医生都开给我们那个，就是一个小杯子，就是小小慢慢喝嘛，是这样子吗？好，赖医师。第一个感冒糖浆你还是要看啊，因为它没有办法去知道你是什么样的症状，所以它一定是全部东西都有，但是全部等于是它可能是有时候下很强的药下去，你可能只有鼻塞，可能它可能没有感冒药、咳嗽药、消炎药全部都在里面，因为它不知道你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，所以它药效一定比较强。那第二个没有办法对症下药的话，你可能该拿的药没有拿得多，不该拿的药可能吃了，副作用就会跑出来。那刚刚讲过有些成瘾性的药物啦，例如说 codeine 这个也是也很多的，所以你吃了一定会有上瘾的感觉。所以后来那种婆婆妈妈、阿公阿妈，有时候他们觉得整箱搬，对，整箱搬起来，然后回去说我每餐喝一个，每餐喝一罐，可是你可能上面可能顶多一次一罐就差不多了，会喝很多下去。他已经喝到这种成瘾的症状，对，有点稍微有种成瘾的感觉，所以要小心。其实除了这个喝感冒糖浆啊，有一些人他感冒吼，就是会觉得全身连骨头都好酸痛，这是指说我们病毒已经吃到骨头里面去了吗？也不能说吃到骨头这么严重，但是你要想，你感冒的时候其实你的病毒在你全身上下跑，所以你可能不止上呼吸道症状酸痛也有，它可能一些毒素发出来的时候，那你的这个关节骨头有这种酸痛的感觉出现，所以是毒素在作怪了。那当然你感染好了以后就不见了。那就没有关系，尤其是特别是一些婆婆妈妈，她会觉得说，平常我做东西手还好，感冒特别酸，因为它容易在你这个容易发炎的地方，对，特别会那种感觉比较严重一点，但是就是我说她已经好了就没事了，原来如此。其实这个感冒之外，真瑶，因为我们知道说，像你本身有那个过敏体质，然后又感冒，你会很避免，例如说在感冒的时候喝冰冷的东西吗？其实我对这个问题会很犹豫，因为我看美国他们的生活就是开冰箱喝可乐干嘛的，那我说那为什么换到华人世界我就不能喝冰的，还被我妈骂什么的，那就到底是不是可以啊，这样子就感冒的时候可不可以这样？对啊，第一个是有两个面向可以这样，一般我们在小儿科的时候是这样子，小朋友如果说你真的喉咙很痛，你可以稍微吃一些凉的东西，但是绝对不会叫你吃冰的东西，或许你可以吃一些凉的布丁，那他喉咙发炎的部分消肿一点，舒服一点。
但是大体来讲不建议吃到冰的东西。为什么？第一个，你想好我们身体是热的，好，都是大概36、37度在里面，你吃冰的东西你一定要进去一定要中和嘛，好，冰的中和成热的，你要消耗你的体力啊，你现在已经感冒了，需要很多体力了，混淆更多体力会感冒更难好。嗯，好，第二个，有些人是冰的东西它是刺激性的东西，比较难消化。好，冰的东西、油的东西都比较难消化一点，也会影响你的体力的消耗。嗯，对。那感冒到底会不会有哪一些的禁忌呢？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，广告之后告诉您。